很多时候孩子面临到父母离婚，他心里面多少会有一些阴影或者是不自信，会恐慌。那这些在风水上也给大家一个提点。第一个，比方说像小孩子睡觉的房间啊，古时候都讲明厅暗房，这个暗房我要特别提醒哦，睡觉的时候要暗，但是平常你要让采光尽量去进来。你长时间在一个没有采光的房间里，你本来自信心就会比较弱。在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建议孩子的房间尽量多用一些比较圆滑的一个设计或者是摆饰，尖角太多，其实它会有一种暗示，情绪上面会比较容易浮躁。房间里面如果多一些这些圆滑的摆饰品，它能够让情绪上面变得比较稳定。就风水的气场上面，至少它对孩子的情绪是有帮助的。记得追踪不迷也信，在各大 Podcast 平台。